有各的说法。可是问题是，这个事情让大家真的非常担心。如果川普的把柄真的握在普丁的手中，哇，未来的世界会怎么样？所以你意思说，川普可能就被普丁给摆布喽？所以现在我相信很多美国人也都开始在担心了，不知道明天睡不睡得着觉。那但是呢，问题是普丁好像一点都不紧张，普丁还准备